来世你为古刹，我为青灯；那一世你为落花，我为秀女；那一世你为青石，我为月牙；那一世你为强人，我为骏马。我知道，我将生生世世与你结缘。于是，我跪在佛前，求了500年，求他让我在最美丽的时候遇见你，求他让我们结一段美丽情缘。佛于是把我变成了一棵树，长在你必经的路旁。阳光下，我慎重地开满了花，朵朵都是我前世的期盼。颤抖的夜，是我等待的泪水。然而你终于无视地走过，在你身后落了一地的，那不是花瓣，那是我凋零的心。我就这样枯萎了。在我死去的那一瞬间，我看清了你脸上的惊讶。你捧起我的枝叶，泪湿衣襟。那一刻，我含笑回到佛前，我泪垂不止，长跪不起。佛垂手叹息：“你还记得吗？这是三生石上的第一世。那一世，你为皇帝，我为战俘。你是那样的意气风发，少年得志。在我父兄叛乱后，你怒发冲冠，我满身愧疚，满身痛楚。你杀光我的族人，强掠我回宫，带回一个满身素稿的义子王妃。你说你等得我好苦，你会爱我，会照顾我生生世世长相厮守。是的，我爱你。在生命的轮回中，我是经过了怎样的期盼才能与你相逢啊。然而我抽出你腰间的匕首，刺入自己的心脏。我无声地睁大双眼，对不起。是的，我就这样自觉在你面前。我很残酷，弥留中我看到你莫大的悲愤与哀伤，我听见整个宫殿回荡你无助的哀笑。你咬破中指，将一滴鲜血点在我的手腕，指天发誓，以此为印，永不弃我。那一刻，我心碎了。你还记得吗？这是三生石上的第二世。第三世，我与苦海中挣扎沉浮，哀求了700年。佛终于肯原谅我，向我伸出莲花圣手，让我再一次与你相遇。然而你却不记得我了，轻抚手腕，那血红胎记竟在发烫。为了这前世未了的夙缘，我在你孤傲的身姿下握着一把残破旧事，对我微笑吧，即使那微笑里有千里的距离，我也心动。对我怒视吧，用那怒视里有赤心的责备，我亦无悔。然而你只是漠视着。每日夜里，
我含泪祈祷神明，如果你看了我一眼，我就会幸福的死去，如果你不看我，我就会痛苦的死掉。是不是爱一个人就是这样生生死死而又心甘情愿呢？而你仍然漠视着我，等待的心痛苦又幸福，我微笑地看你从我身边无视地走过，看着你的目光从我头顶越过，有你存在的故事里怎样的结局都好。岁月在身边的风里飞扬，百年千年万年，没有人知道这百年的等待，千年的情愫，万年的依恋，最终会怎样灰飞烟灭呢？也许在一个又一个的瞬间里，我从你孤傲的眼里看到一丝迷惑，一种顿悟，一些温柔，这与我就足够了。夕阳温柔，听耳边许多新鲜又陌生的笑声响起，于是想，三生已过，来生你还在吗？